接上一条啊，最近为什么不控制它粮食了呢？就是因为那个狗张平安现在狗蛋儿，然后得了那个犬瘟热，然后现在还有后遗症呢。治好了，花了6000多块钱啊，治好了，400的狗花6000，自抬身价，过分。然后那个，所以说现在不控制它粮食啊，因为让它有点抵御能力嘛。毕竟本来就吃的少，还吃了减肥粮，然后你怕它没有抵御能力，因为这个病传染性很高啊，所以说最近也没有打算让它就是说控制了。最起码要这半年我都不打算控制，因为这个传染性很高，然后可以持续到半年，然后所以说没打算控制它了。然后我们是那个狗发病之后，我们就立马就是不控制它了，让它随便吃了。然后第二个说什么我虐猫虐狗，然后说我对别的猫和狗不一样啊，哎，这个跳过啊。说什么我给它喂那个蒙脱斯坦里面是猫条的，脑子有病啊！他吃的那个猫条是那个色儿的，是稠的，这个是稀的，它就是蒙脱斯坦治疗那个啥的，他只不过吃的是儿童版，好吗？还有首先那些骂我的人，你们要记住2点。第一点，煤球花了6、7万，然后我救了他。当时确实想放弃，但是想想后来有点感情啊，有感情，咬牙就救了。然后还有我们家还有几个胖子，八戒花的钱少，八戒就绝育花了700多，别问我为什么绝育花了700多，因为他妈妈有心脏病，我怕他遗传他妈妈的病，然后给他做了全身检查，本来套餐只是300多，然后加了各种套餐，各种查。他们所有的猫绝育啊都是700往上的，因为都是各种检查啊，我就怕他们嘎，毕竟有点感情啊。然后还有查查他其实你如果骂我虐待查查的，你们可以先掂量一下啊。他当时花了3000多，然后什么膀胱有结石还是什么，然后反正各种病啊，现在治好了。当时没有给他送出去，也是因为这个原因。他现在定时定点还要打绝育针，1200，一针1200啊，定时定点还要定量还要打啊，时效过了还要打。然后还有那个珍珍上次腿摔断了，花了5000，剩下的就是另外一只狗也是花了5000，然后。